迎收看《推你个好东东》，我是主持人琪琪。我今天呢要来推荐东海岸隐藏版的店家老板张孩子的小伟。嗨，大家好。那小伟今天带来的产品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吗？我今天主要带来的商品是我们的肉桂卷，就是我们开店以来的明星商品。比较深色的这个是巧克力的可可卷，开发了一个完全是巧克力可可风味的。那中间的话就会是原味的，你可以吃到肉桂的完整的香气。那这个四方形的，它这个是冲浪裤上的海盐布朗尼，就我们平常上班前或是下班后都喜欢去冲浪，然后冲浪回来的时候呢，衣服上面都会有些盐巴嘛。哦，所以是冲浪裤上面盐巴撒上去的，可以这么说。概念是。概念是。人生中开启我肉桂卷之路就是这一颗，哇，有没有看到这个层次？很好吃。今天也有在带来的，我们店内目前也有在推的2款的欧包，它叫会呼吸的面包。那这2款欧包比较特别，是我们是用隆昌的土芒果去起的酵母种，所以它是酸种我们自己养的酵母的面包。这个我们平常在网页上也可以订得到。对，你在我的店到店的链接里面可以选购得到，在推你的好东东里面也可以截图，然后订购。哇，这个是赤葱起司，对，是用这个起司非常有诚意，很多一块一块又一块哦。因为我自己有买，它就是冰在冷冻，然后拿下来之后喷水喷2下，正面反面各喷1下。然后就可以送进烤箱烤，大概5到10分钟，或者老板有教，丢到气大锅就可以了。然后把它丢进去，它就是外酥内软。如果是原味的话，肉桂卷它是100元1颗。对。然后如果是焦糖海盐的话是130，坚果的话是150元。那它这2个有口味的话，我们都建议到店内新鲜现吃会比较适合。那能宅配的话，就是还是以原味的为主。那目前我们今天介绍到现在，它可以宅配的话，就是有肉桂卷，然后布朗尼、可可卷、布朗尼以及面包。对，那我店到店的上面也会不定时会有不同的口味出现，所以大家可以就是 follow 我们的张孩子的 IG 或是脸书。一次就是可以买6颗。这是我们的宅配盒啦，我们宅配盒有4颗或是6颗。如果截图呢，好东东是不是都会有隐藏优惠？影片截图来店内的话，就可以消费95折的优惠。哇，太划算，连店内都有打折，朋友截图来，截图哦，来老板截图95折，这样他就会帮你打95折咯。对，那如果是宅配的话，我们就是满1500就免运，满1500免运费。它是在隆昌然后是张孩子工作坊，然后我们的老板有2个帅哥，你们一定要进去打95折之外，先看一下2个帅哥很帅。好，然后呢，最重要的重要，一定是要干嘛？要截图我们现在所观看的画面，只要在我们的购物车的选单1500，直接就是免运费送到家，或者是你要到 7 取货都可以。那我们节目到尾声了，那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？就是订阅，然后分享，然后按赞 ，OK， 帮我们按一下我们的推你的好东东。